有个女仔令我思想变得大个，当初我幼稚行为对你犯下大错。你慢慢心淡，觉得我对感情唔认真。要知道男人系天生自由，超男人又点会忽略你一点感受？要改正好简单，我只系欠条教。经历得多，我爱已落后。永远好动，个佢冇时间迷茫，爱情错过却唔可。再从开始走到结尾，那个不会变大个。但终究想要那个理由，有谁可以劝阻？代要 F4， 仲有变数，最普通。消耗看着花粉抖音。